洪涝灾区水位才刚刚退下来，不过气象局今早再对雪兰莪州、森美兰多个地区发布雷暴雨和大风警报，吉隆坡、布城、马六甲全境都有恶劣的天气。气象局今早9点发出预警，警报生效期维持到中午12点，这意味着这些地区可能出现超过每个小时20毫米的雨量，或是下雨超过1个小时。涵盖的范围包括了雪兰莪、巴生、巴打林、瓜拉冷月、乌鲁冷月和雪邦。森美兰的芙蓉、波德申、瓜拉碧劳、林茂和淡边，至于柔佛新山、巴珠巴峡、麻坡在内的主要城镇也要提高警惕。沙巴山打根和金纳巴当岸同样要戒备。另一方面，彭亨河在百乐、马兰和大马鲁的河段水位都处于危险水平，雪兰莪安南河在沙白安南的河段同样处于危险的阶段。